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SV12 吸塵機的連接器損壞，可能令你無法正常使用，唔使擔心。今日就教大家點樣修復佢。首先，準備好你所需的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焊接工具及焊料。當然，若你唔太熟悉這些操作，建議你先進行免費診斷，了解故障的嚴重性。第一步，關閉吸塵機並拔掉電源，確保安全。然後，使用螺絲刀小心地拆開連接器的外殼，注意不要損壞內部零件。將外殼拆開後，你會看到連接器內部的接線。第二步，檢查焊點。通常，連接器的焊點因為使用時間過長會出現斷裂或鬆動。如果發現損壞，使用焊接工具將焊點重新焊接，確保焊料充分附着在金屬表面。第三步，焊接完成後，讓焊點冷卻，然後重新組裝連接器外殼。記住，組裝的時候要確保所有螺絲都固定好，避免使用中出現問題。如果你對這些步驟感到不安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們，我們提供上門取件送件的服務，讓專業技術人員為你處理。最後，測試吸塵機的功能，確保連接器問題已經修復。如果吸塵機運作正常，恭喜你成功完成修復。如果仍然有問題，歡迎聯繫我們進行維修前報價，讓我們幫助你解決困難。記住，維護吸塵機的健康，才能延長它的使用壽命，保持家居清潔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